经常有人说广东是没有秋天的，相信不少人也听过。虽然现在很热，暑气还没有完全消退，但立秋已过，我们想要更好的顾护孩子，就要做到顺时而养，及时调整饮食作息。夏末秋初，除了要坚持健脾之外，也要开始着手给孩子养肺。这一碗汤非常适合孩子这段时节喝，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几朵干的霸王花，这一种是今年刚刚出的，非常香。有没有人像我一样觉得火龙果花就以为是霸王花？接着再准备适量的海底椰，再准备一小把百合。所有食材清洗干净之后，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红糖或者冰糖，随个人口味。也可以直接和连渣带水一起吃，也可以直接喝水，我们家基本上就是只喝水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